今天的非常重要的重点，飞前必须要做的注意事项。48小时的 PCR port 必须要相隔4个小时以上第二次 PCR。 Hello， 大家好，这里是依依 VN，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麻烦记得一键三连， Please subscribe, like and share。 今天大概带大家看一看我的起飞前准备，配了套眼镜，买了点吃的，因为我在那边的话总是很想吃意大利面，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所以就买了一些过去。接着呢，就是买一些日常用品，还有一些比如 Strepsils 这类的。然后我爸妈给我准备了一些这些小鱼干，就是怕我隔离餐吃不惯。然后这个辣椒是托邻居帮我们煮的辣椒。这是因为之前我看我朋友发的一些隔离餐好像并不是很合自己的胃口，所以做一些准备以防万一。哒，这些就是我要带过去的。你们可能很好奇为什么那么多零食，是因为我要送给朋友的。然后这里就是一些口罩啊、湿纸巾之类等等的。收拾好后，最好把我的大羽绒服放上。好了，一切就绪，准备出发。好了，现在要说今天的非常重要的重点，就是关于起飞前必须要做的注意事项。首先，第一件事就是48小时的 PCR， 就是说起飞前的48小时，也就是说12号起飞，10号你就得去做第一次 PCR。而这个 PCR 呢，有一个很特别的点，就是你的 time of receive 和你的 time of report 必须要相隔4个小时以上才能有效。比如以上这张并没有 date of receive， 只有 date of sampling and date of report， 这样子它的时间相隔了 more than 4 hours 也是 OK 的。然后做完48小时之后，那12号飞的，你11号就要去做24小时起飞前的 PCR 了，就是第二次 PCR， 要的规则也是一样 ，more than 4 hours 的那个 time gap。那么在把两个 PCR 都拿到手以后，就可以申请 green code， 就是我们要的那个健康码绿码。申请完以后呢，拿到了绿码，第二天才能顺利的上飞机。当然，起飞前或者是说到机场 check in 之前，还要再申请一个叫海关码的东西，从我们的微信小程序上面就能搜索到。为什么要申请那个要在当天呢？因为它的有效期是24小时，就说如果你很早就拿到了 green code， 你提早申请了，但是如果你是下午的飞机，你去的时候那海关码过期了，那就麻烦了，对吧？所以我们说最好是当天你起飞之前去 check in 之前，你再去申请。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了，后面我还会继续分享所有的有关隔离啊、起飞的注意事项啊等等之类的东西，等我尽力了就来告诉大家。有任何疑问也可以在下面评论，记得一键三连哦，免得错过了精彩的片段。Remember to like, subscribe, and share. Thank you. See you next time. Bye bye.